我们要走了，然后买一点放在里面慢慢吃嘛。因为我们讲也不要卖，不要卖，你卖。老巧哦，老铁哦，老天爷，这么多菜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唐。斯巴迪，大家好，我是莫乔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杨。大家好，我是月月。因为我们还有几天就回家了，然后丈母娘家里面肉都差不多吃完了，然后今天我们准备去城里面买点菜，然后搞一点好吃的跟丈母娘他们一起吃吃。我们现在就出发，还有几天就回家了。三妹，你在家里面待着吧。阿妹好开心哦。走了。三妹说这个儿子怎么办？他说儿子。这个儿要怎么办？这个儿要怎么办？今天你带唐二妹，知道吧？你再不带的话，回家的话又很久看不见了。三妹，你背个什么包啊？我们啊，你背个什么包啊？我们这边的包，我们民族包。民族包。这么好看啊！直接扶的包。唐二妹在家里面还是去？来。他这几天天天在家里面，他知道我们要出去，不在家里面了。你看，妈妈吃晕车嘛呢？孩子不晕车，让他去。又到这个看风景的地方了。今天早上的风景特别的好，这是正宗的云海了。感觉就在天上一样。孩子太久了没坐车了，现在坐车都晕车了。过两天回家怎么办？还坐这么久？啊？精神都没有了。哭了2次。早知道就让你在家里面又要哭。不然他哭吧也没事儿，他晕车我们更难受。这次的话就给妈他们多买点肉，因为我们要回去了。啊，过几天回去了嘛。啊，买点菜。多买点菜，走吧。菜的话自己种的有，买肉就可以了。还买一点菜嘛，反正买点能放久一点的菜，知道吧？每次出来就在这里上厕所，家里面不上着不香吗？那好奇怪，来到这里就想上厕所啊。二妹抱着球球，慢点啊！你看你摔了几跤了？2跤。你带着他老是摔跤。今天来的早，菜还挺多的，今天肉挺新鲜的。猫他们喜欢吃瘦一点的是吧？一点肥肉，一点瘦肉吧。这个肉好。啊，这个吗？这个骨头。你不怕我回家了？这个我看啊，可以。可以了。多少钱一公斤啊？还没问他多少钱一公斤呢。啊？8万。不打折的，一次不打折。这是不打折的。包包呢？我身上。今天最后去换了一次，差不多用完差不多了。你又换这么多呀？你别变成小姑娘了，穿的漂亮，我都看不出来。谁？是狗蛋。哦。今天是小姑娘了。你变成小姑娘了，今天穿的是。这几天来怎么没看见你呢？这几天我跑来跑去。上次那个是你女儿吧？有个是。小儿子那是我家的。他都不给我打折，不打一点折都不打。这个是我堂妹。啊，你堂妹嘛，那个小的女儿嘛。儿子，你都是熟人了，老板娘拉着你了，拉着你来买点那个，买点土豆，买点洋葱，啊，放的久一点啊，然后买点蒜，跟妈他们买点鸡蛋回家吧。蛋呢？啊，来，啊。拿2把鸡蛋。啊，2把鸡蛋。2把鸡蛋。这个土豆什么红的？是红皮。红皮呀，好的，红皮。也可以要啊。人家一般都要红皮。一般要红皮。啊，不得卖。二妹，你那个头上怎么戴还带着花呀？谁送你的？唐二妹送你的。一个是送他的。青椒拿过来。青椒。啊。搞点番茄，3万1公斤，6万。6万7。6万7。好的，给你个大袋子。装这里面。装里面就全部提走了。来吧，这里装吧。阿妹走。来，我帮你提。这里，这个鸡蛋烧好一点，等会儿烂了。这里还有东西。这。好重。你好掉。别去那里擦。灰好多多。
走吧，回家了。冰淇淋1碗，然后还有百香果4杯，珍珠奶茶3杯。你要珍珠奶茶吗？你不是要冰淇淋吗？不能放太甜。哦，珍珠奶茶不能放太甜。好了，搞好了，到家了，老丈人又喊什么？给那个狗床船？新床。那好像是说小美的妈妈来叫我老爸看床。哦，痔疮啊！我们先把东西拿出来吧。哦。买不那么多的菜，哎呦，买来吃嘛，我们不是要回去了吗？走嘛，骑进去了。这个喜欢卖了嘛？你是挣一点买一点。没事，是吧？因为你们离得远嘛，是吧？你们去买的时候这么远。你说我们过几天要回去了。过几天要走了。好重。好重。哇，你都真的回来过年嘞，现在可以。是啊，家里面冰箱里面菜都没有了。哎呦。我们要走了，然后买一点放在里面慢慢吃嘛。不要，我们家人不要卖，你卖。老挑哦，老挑，老太太，这么多菜吗？多菜买了多少嘞？没有，慢慢吃。留着好好慢慢吃。冰箱你看一下，那些鱼的话就拿出来嘛，鱼拿来搞了，然后把肉放在冰箱里面去。我们过几天要回去了，留着你们慢慢吃。到时候我们回去了，谁买菜嘛，是吧？妹，你可没吃菜了？晕车了，吐了2次车上。2次了。回头下看我不在呢。我不说我跟我在一起，你要去，要去都晕车了。要晕车没办法。说不要去都慢慢走，干嘛的？我们都。这些洋葱啊，土豆，它放得久。猪肉。鸡蛋。那个只有切一下，把它切一下，别大坨，不然冻的话，到时候不好拿。到时候不好拿。切小坨的。饭也搞好了。猪脚煨你们的酸笋。糖儿妹。差点摔一跤。真是的。这3一起吃。这3一吧，妈妈去拿去。妈妈去拿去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